家好，我是 Momo。老娘今天真是开了眼了，非得说到夏河东渡这个越来越像太监的玩意儿。我看他那副德行，是不是有什么黑料被你党妈攥在手里了？一天到晚在那儿厉害了我的国，满嘴都是申冤国，怎么好。说到一个细节的时候，让我非常的感触。我们都知道，日本有一种水果叫秦王葡萄，很大很甜。那个水果呢，在日本属于贵族水果，因为一小盒啊，就那么一小串，就要2000日币，就是100块钱人民币。过去汇率高的时候，相当于100几十块。普通人啊，平时不敢买，偶尔吃一吃。但是他们跟我说，最近他们回国，发现中国通过这几年的养殖技术，把这个秦王葡萄培育的和日本一模一样，口感根本没有区别，而1斤只需要人民币15块钱。在中国，所有的打工人都吃得起秦王葡萄。他们平时在日本生活，虽然表面是一个高级白领，实际上连饭店都不敢经常去，因为消费太高。他们就去超市买菜，他们就告诉我，中国人真的蔬菜自由了。每次回中国探亲的时候，猛吃蔬菜，猛吃水果。为什么？因为在日本，你买一根葱就要10几块钱，你买一头蒜可能就要10几块钱，你买几个西兰花炒一盘菜就要50、60块钱人民币，而在中国只需要1/5甚至1/10的价格。所以他们也很迷惘。他们说，东京塔也好，六本木也好，固然繁华，但这都不是他们的。而每天算着地铁票，算着高铁票，算着超市里的菜价，这才是他们繁琐的生活。而这种生活，他们感觉中国人还要比自己轻松一些，所以他们其实有的时候也不太敢面对自己的选择。攞你命3千！西馬道單車鏈、火藥、硫酸毒藥、手操！那老娘就想问问你，你妈的申冤国那么好，你怎么不滚回去啊？赖在日本干你娘的蛋！你也知道，你那群在日本当高级社畜的朋友跟你哭诉，说六本木的繁华不属于他们，每天算计着地铁票和超市菜价过日子。废话，这他妈不是理所当然的吗？你们这帮小粉红在国内吹上天的高楼大厦，又有哪一栋是属于你们这群韭菜的？不也一样是看着眼馋？你还好意思听他们跟你抱怨日本物价高，申冤国物价低？是，听着是挺牛逼的，可你他妈有没有动你那被驴踢了的脑子想一想，这背后是什么？是申冤国农民得穷到什么地步，才能种出这么便宜的粮食和水果，贱卖给你们这群城里人，好让你们产生一种虚幻的富足感，好让你这种海外太监有吹牛逼的官老爷。你朋友在日本当个白领，连饭店都不敢去，是挺可怜的。但你以为申冤国的白领就活得像个人了？不也一样是背着30年房贷，吃着地沟油外卖，每天挤着地铁被踩成照片？你张口就来日本物价是申冤国的5倍、10倍，你数学是体育老师教的，你当别人都跟你一样蠢？明明就是餐馆1.5倍，超市1.7倍左右，到你这狗嘴里就翻了几番，不夸张你会死是吧？你关心日本人活得累不累？你先关心你国那些被你们浪费粮食的农民吧，他们才是真他妈的累。你个吃里扒外的狗东西，赶紧滚回你的厉害国，天天吃你那15块1斤的葡萄，别他妈在日本丢人现眼了。活该啊！这真的就是报应啊！厦门这批炒房客活该赔的裤衩子都不剩了。现在的房价跌了，那叫一个痛快啊！你们这些投机倒把的炒房客可装是赶上了。这是我客户跟我讲的有声有色啊，我真的是无言以对了。价格呢直接跌回了15年，要我说啊，这不是在降价，只是把当时炒出来的泡沫全都炸破了。现在是欲哭无泪啊！想想前几年这帮人是怎么把房价炒高的，害得我们老百姓呢3代积蓄全都打进去，还要背上30年的房贷，太神奇了！你们认为呢？评论区一起聊一聊。厦门真的不一样了，已经不是几年前的样子了。大家有没有发现，今年呢各行各业都特别的难，工作难找，工资降了不少。以前热闹的步行街空了，商场呢也倒了不少，老板们抵押车抵押房都撑不下去，好多人都失业了，还得还贷款。
路上的跑滴滴的外卖小哥是越来越多了，工地没活，农民工也回家。而且呢，厦门很多房子都租不出去了。在厦門的你還好嗎？平時我冇睇錯嘅話，你會係乞衣中嘅霸主。乞衣中嘅霸主，即係咩？即係乞衣咯。你个死太监夏河东渡，怎么不回头看看你一片大好的祖国啊？就说厦门吧，那不是你们小粉红嘴里的一句城市吗？不是改革开放的桥头堡吗？现在怎么样了？老娘听我客户讲，那乐子可太大了，简直是现世报，活该啊！厦门那帮炒房的孙子，现在赔的裤衩子都不剩了，房价直接给你干回2015年，那叫一个大快人心。老娘听了都想开瓶香槟庆祝一下。满大街都是失业的人，路上跑滴滴送外卖的小哥越来越多。以前在工地还能有口饭吃的农民工，现在连活都找不着，只能卷铺盖滚回家。就这操蛋的德行，你还有脸说祖国一片大好？好你妈个头！你们这群小粉红就是一群睁眼瞎，选择性的无视国内的民生疾苦，只要能对着国外喷粪，你们就高潮了。厦门的房子都租不出去了，你还在这儿关心日本人吃不吃得起水果？你咋不关心一下厦门那些断供的房奴和那些找不到工作的小韭菜呢？他们还好吗？还好个屁！都被你们这群粉红畜生和你们的主子给害惨了。大陆人听说台湾台北的房价原来这么高，很多人都露出了一脸不可置信的样子。台湾台北的房价现在高的离谱，是厦门岛内的3倍，漳州港这边的10到15倍。漳州港是中国大陆非常适合宜居的城市，你们看看这边冬暖夏凉，这边的环境非常的好，物价超级的便宜。从漳州港这边坐船到厦门思明区最繁华的中山路步行街只要20分钟左右，那从漳州港开车到高崎机场跟五通码头只要40到45分钟。很多台湾朋友都是早上从台湾出发，中午就可以到漳州港吃上海鲜大餐。现在的别墅客厅都做得非常的大气，它的面宽是7米乘以7米，差不多在50个平方左右。这套别墅上下使用4层，地上是2层，地下室也可以做2层，门口还有一个这么大的小花园，使用面积将近300平。高端社区里面这样的一套别墅便宜到让你不敢相信，总价只要我带着我数不清的词汇量追着你杀。说完了你国，再说说你们天天意淫的台湾。你个碧池还好意思关心人家？人家台湾人用得着你来关心吗？撒泡尿照照你自己那副嘴脸。老娘看了你们那些弱智宣传，真是隔夜饭都要吐出来了。说什么台北房价高的离谱，是厦门岛内的3倍，然后就开始吹你那个狗屁漳州港，说那里冬暖夏凉，环境好，物价便宜，从那坐船到厦门只要20分钟，坐车到机场只要40分钟。你他妈是在卖目的还是在搞传销啊？还说很多台湾朋友早上出发，中午就能到漳州港吃海鲜大餐，吹你妈呢？你以为台湾人都是没见过世面的土鳖？为了你那点破海鲜，放弃自己的家园、自由和民主，跑去你那个鬼城漳州港？你国的房子便宜就是最大的陷阱。你们这帮蠢货的逻辑就是，只要我够便宜，我就能统一你。你们以为人的追求就只是一个大房子，就只是便宜的物价？你们根本不懂人为什么是人。你们想用一套便宜的郊区别墅去收买一个拥有完整公民权利和自由思想的群体，这不叫统战，这他妈叫侮辱。你们不是在展示祖国的怀抱有多温暖，你们是在进行一场低级、弱智、令人作呕的房地产诈骗。收起你那套恶心的说辞吧，别说台湾人了，你国清醒点的人都不会上这个当。你们那点小心思真是又贱又蠢。评中国绝大多数人都是小人，这句话呀不是我说的，这是我从网上看到的一个视频的主题。开始呢，我也和朋友们一样，觉得这个人的说法有些过，有些言过其实，但细想想啊，还真差不多。今天呢，我就把这位先生的表达或者观点做个简单的复述和归纳，供朋友们娱乐。有不同意见的或者有想骂的，你也看完再说再骂。
他说呀，在中国社会里，绝大多数人都会把无底线的圆滑称之为识时务高情商，把毫无原则的妥协称为顾全大局，然而却把一些敢于说真话的有独立思想的人称之为不识时务，是一种精神病。大家说有没有？多不多？他还认为当今社会啊，我们的内在价值观应该是有问题的，而且呢是原则问题，是根本问题。他说我们很多人呢，宁愿跟小人为伍，宁愿与恶人相伴，宁愿跟满肚子坏水两面三刀的人如胶似漆，甚至和他们一样背地里搞人情世故，寻求表面的和谐，而不愿意和那些精神独立讲究原则内心有光的人同谋共事。这是不是也是事实？我想这就足以说明他的观点，我们绝大多数人，可能也包括你包括我，我们都是小人，至少不完全是正人君子。这种观念让我们整个民族啊少了正义感，没了灵魂，没了是非，见人说人话，见鬼说鬼话，成了时尚。在领导面前温顺的像一条狗，在下属面前狠毒的像一只狼，有没有？多不多？这种风气，这种人，让我们的这个社会啊，关系大于能力，权力大于法律，这还成为全民共识的识时务、高情商、会做人，成了人们学习和追求的经验和典范。用这种没有原则、没有自我这种观念，居然成了我们社会的主流。这种价值观是不是也是我们中华民族的悲哀？为什么会这样？可能源于我们几千年的文化和制度，源于我们的中庸和奴性，也是因为这些，让太多本来有思想、有个性、有能力的人呐，没了空间，没了动力，让其中大部分人被磨得没了棱角，变得中庸。不管你多有才华，多有能力，只要你不会敬酒，不会阿谀奉承，不会当孙子，你就会被排挤，甚至被剔除。而个别有真正风骨的英雄当中啊，有能力的只能选择离开。我们想一想，政界里有没有？商界里有没有？知识界、学术界有没有？这是不是也是一种悲哀？最后呢，我们再听听这位先生的总结。所以，如果你想在这个酱缸一样的环境里保持清醒，独善其身，那具体又该怎么做呢？首先，你要清清楚楚地定义，对我来说，什么是对的，什么是错的，什么是重要的，什么是不重要的，我欣赏什么样的人，我唾弃什么样的人。当你内心有了这种属于自己的不可动摇的规矩时，你就不需要从外界的评价里去寻找你的位置了。记住，宁可高质量的独处，也绝不低质量的合群。你要把你所有的时间和精力都从那些无聊的饭局和虚伪的社交中抽离出来，用来提升你自己。当你自己变得越来越强，越来越有价值时，你自然会吸引来那些同样精神独立、能与你同频共振的人。记住，在一个小人同而不和的酱缸文化里，一个君子和而不同的独立个体本身就是一种革命。你的清醒就是对他们最大的冒犯，你的孤独就是你通往真正自由的必经之路。细想想，我们周围很多人，也包括我们自己，是不是都这样？有几个人真正活出了自己？您觉得呢？此生不悔不华夏。最后，老娘想总结一下你们这群小粉红的本质。你们最爱挂在嘴边的一句话就是说日本人是有小礼而无大义的国家。是，说的真好。那老娘请问，你们这群小粉红又算什么东西？你们是无小礼也无大义，简直是人类文明的耻辱。网上有个人说的真他妈对，石原国绝大多数人都是小人。所以别再跟老娘扯什么大义了，你们根本不懂什么是大义。你们的大义就是党叫你咬谁你就咬谁，你们的灵魂早就死了，剩下的只是一具具在酱缸里蠕动的行尸走肉。你们不需要去定义什么是对是错，因为你们的脑子早就被格式化了。所以夏河东渡这种背弃良知、认贼作父的太监，才能在你们那儿被奉为偶像。物以类聚，人以群分，一帮无脊椎的软体动物当然会觉得一个高级太监特别有魅力。你们不是在建设什么伟大的民族，你们只是在维护一个巨大的
散发着恶臭的酱缸，一群废物。看明白了没有？我都教了你多少遍了，还不会，懂了没有？懂了。哎，等一下，等一下，那个客户你再谈一下，我给谈崩了。啥也不会，电脑不会，谈客户不会，没事就不要影响我换老板。想的是很细，那么一个主席。